好 ，OK， 准备开始啊。首先第一个动作啊是我们的踢腿，然后首先我们的右腿一定要是弓直的，弓直然后往上踢啊。如果韧带好的话就直接踢就可以，如果韧带不好的话，上身可以下压，同时脚踢，这样的话效果是差不多的。然后两手往下砸，好，5、6、7走，1、2，好，3、4的时候下蹲，然后右手抓着衣服或裤子，左手45度拳头，然后身体朝右前45度方向，胸腔做2个 up 爆发的，嘣嘣2下啊，3、4，然后5的时候手的动作是打开开手，然后打开开手，身体先往左边，然后回正，身体往右边回正，然后脚啊，首先抬我们的右腿。右腿抬起来，脚抬高，然后身体朝左边，手打开，然后跳到中间，然后反方向，擦，身体往右边倒，抬左脚，然后手打开，擦，跳，好，连起来，5搭6打，好，7的时候蹲下，马步蹲下，然后身体这时候侧一点，朝左前45度方向。然后左手抓着裤子，裤裆，右手帽子压下来，然后同时你的身体做反 wave， 胯这边做反 wave， 看，手摸下来，然后胯顶起来，慢慢的起来。好，这是第一个表拍，喊拍子来练，5、6、7走，1、2、3、4、5搭6搭7、8。好，往后第二个挂拍，手的动作，右手握拳，两个手都是握拳，然后右手在前面，左手在后边，然后这个手臂这边夹着身体，擦，然后身体倾斜，抬哪个手身体就往哪边倾斜，然后胸腔做个 up 往上 up， 然后回的时候做 down， 换手换方向，朝左边，然后也是 up up up。好，然后脚的动作就是往后退，先退左脚，然后身体往右，抬右手，反过来，踩右脚，身体往左，抬左手，1、2，好，下面，然后身体突然蹲下去跳一下，然后右腿弓步，左腿伸直，左手抓衣服或裤子，右手摸下来，摸头下来，然后同时身体做 wave， 钻一下，然后左脚拖过来，然后直接跳开马步，然后顶胯，往前顶，先是右脚脚后跟往前翻，然后胯往前顶，两手拳头放两边，回顶左胯，左脚抬起来。往前翻，然后胯往前顶，看 ，boom and boom and， 然后往前的手要用爆发力，胯要用力，看，回，好，最后一个动作，腿伸直，右手摸脖子，然后甩头，右前左后，甩一次，看，然后甩头的时候，你的耳朵一定要贴到肩膀，下巴贴到身体。后脑勺也贴到身体，转一圈。好，第二个挂拍，我们喊拍子来一遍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搭6搭7、8。好 ，OK。好，下面我们整体的喊拍子来一遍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搭6搭7、8，2、3、4、5搭6搭7、8。好 ，OK。顽皮老板喝不醉，每天都这儿。根本拦不住，天赋加努力，造就我的 groove。都说酷，没有混在咱们 room 的摄氏度 ，50 you better move，必须。